猜猜我在哪儿？现在是4:27，我出现在火车站，我现在要去云南了。到了候车室，现在是4:37，我是5:10的火车，还有半个多小时。没有带水，就带了一瓶饮料。多少包啊？6包，30块钱，5块钱一包，可以啊。这都买了。他敢吃我就敢买呀。